想要什么，我满足你。我和老师商量过了，想请你回去。最不应该找的人就是我了。我第一次见你，就想认识你。职业选手。尝尝看，味道不错的年份甜酒。忘了问年份。你出生那年。才知道原来你成绩那么好。你当初为什么退役啊？今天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。白亏。往前走吧，你身后有人。谢谢你，让我重新走入赛场。想要什么，我满足你。这个是我最想要的。好了，来吧。那个在你看那个头发就。我知道，每次头发就会变成。我也是。我买水龙很废物。3、2、1，开始。英国，好久不见。要来上班了。你好。啊，等一会儿。没有。啊。多脑子。别动了，我们在搬在小区。你这个。你呢？我是真准备好了。期待在暴雪时分。请你的。这酒没问题吧？我叫车。这不好吧？我的身份证。哎，张烨，刚到，我们刚到。挺好看的。车窗是真的没系手。我怎么记得那不是什么证明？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球，为什么晶体带？反中带更漂亮。啊。我擅长打薄球步。
上就要走。好了，来吧。那个在他那个头发的。我知道，每次头发就会变成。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球，为什么晶体带？反中带更漂亮。我擅长打薄球，不。不高兴了？马上就要走。我发现你这个人，就是有的时候还特别会招人。你跟别人也这么说话吗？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，姑娘？跟谁都能谈一场吗？自大狂。